对面海博西泰，今天就在这富人区对面吃个炒饭，就坐在这条巷子里面吃。腊肠菜脯炒饭加个猪杂汤，哇，还有包间哦。从后面看，原来是在这个老房子里面吃的，在这里吃饭还挺有感觉的。谢谢这个菜脯炒饭，还配了一个猪肉丸汤，给了葱花、鸡蛋、胡萝卜，有腊肠还有菜脯。一直听说海博西泰是潮州的富人区，没想到在富人区附近吃的这个炒饭居然才10块钱。这腊肠挺香的。对啊，这个10块钱。有炒饭。这人还挺多的，还要拼桌。我觉得特别的是他给了菜脯下去炒。那10块钱有这个量也差不多了。对啊。外面这炒都要12、15、20。对，给了点胡椒粉下去了，炒的是挺香的。它这里的招牌可能是炒饭，我看它炒饭的种类都有10多种，菠萝猪肉啊、牛肉酸菜啊，经典的那些其实它都有。但是我没吃过菜脯炒饭，所以就点一下试一下。10块钱有点吃不完了。是。对面就是那个海博西泰哈，据说全潮州房价第1哦，是吧？可以这包说吧。但是它建的真的很气派啊。这个地理位置好，汉江哈。平常不敢来富人区，以为附近消费不低，结果才10块钱一个炒饭。是。哎，我能看一下大哥的那个炒粿条吗？你这样子炒粿条多少钱？也10块吧。那挺好的，我看炒的也挺香的，不止便宜，分量真的很足。这房子多少年了？很多年了。很多年了哈。还有个猪杂汤，猪肉跟猪肉丸。吃个炒饭再喝口这汤舒服。老板收钱。你20。他那个多少钱？大概12。好了，一起给好了。这样说不好意思。当交个朋友嘛。今天在海博西泰对面吃的这个炒饭，10块钱，分量很足，味道觉得挺不错的。坐在这个巷子这里，感觉是有点历史的。还知道海博西泰附近有什么好吃的，可以评论区告诉我。再见，来不及握手。